台北市外游学会伫面册公布巴西卵的流向，发现讲除了大龙去伊两品，嘛买600万粒的巴西卵哦，还有政府得爱追查卵的用途。也唔过，近日前几天的声明是强调讲，伊所有的品牌卵哦，拢是国产的鸡卵，这个声明嘛已经撤掉了。早起，庆益是表示讲，因买巴西卵4680箱，是特产会委托加工来做冷冻的卵汁，其他的卵哦，嘛拢是做卵汁提供内部来使用。品牌鸡卵分好放伫冰柜内底，知名卵商庆益卵品加入要进口卵的争议。有台北市民代发现，除了台农庆益嘛买到600万粒的巴西卵，数量比台农较侪。但去9月中才发公告，讲品牌卵全是国产，互民代质疑卵的用途。100%国产蛋的这个声明哦被下架了。我想一家负责任的厂商哦，不是只是下架这个声明或是改声明，应该配合地方政府。把蛋的来源跟去向用途说清楚、讲明白。等于我们在讨论声明。实际来到庆益桃园总公司，员工无愿意受采访。庆益20日透早发公告，说明买的16685箱的巴西卵，有4680箱是受特产会委托，代工做冷冻液蛋，其他同款嘛做成冷冻液蛋，要做内部测试使用。他们的进口蛋有美国、巴西，还有。土耳其、泰国等等国家，巴西的这个壳蛋拿去做成液蛋，那这些液蛋的部分，他们是放在仓库里面，目前还没有售出。早在民代公布之前，嘉义市卫生局嘛捌四摆稽查庆益，证实庆益确实有进口卵，但目前无发现任何过期，也是表示不清等问题。传统市场的摊商嘛表示，卵拢有产地来源，卖巴西卵。市场的名厂商啊，哈，他制造日期也还有保存期限都。进口卵争议继续拖烧，让民众烦恼买到品质无好的卵。嘉义市卫生局表示会定期稽查，民代嘛呼吁相关进口卵商甲政府清楚说明巴西卵的流向甲用途，让民众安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